大悲大咒通地天，一百一千十万欢，大悲大慈能治病，涅镜一照贬高悬。说这个大悲咒啊，它是通天彻地的，所以说大悲大咒通地天，一百一千十万欢。说你要能以啊，每一天念一百零八遍，念了一千天，在这个地狱啊，十殿阎君他们都高兴了，都欢喜了，大悲大慈能去病，能治病。这个大悲咒啊，它能治一切的病痛，世间呢八万四千种病，大悲咒都能治。所以现在呀，你这个得艾滋病的人，你要专心念大悲咒，那就不会死。得这个炎病的人，你专心念大悲咒，这个不知不觉，这个炎病也就都没有了。那么这个事情啊，都是一些个不可思议的境界，也是一些个不可思议的感应。哎呀，我们人呢，学佛法应该啊诵持大悲咒，诵持要专心，要诚心啊，专一其心，要很专一的，你诵持啊，它就有大感应啊。这个大悲咒的力量啊，说起来是说不能完的，无穷无尽的。观世音菩萨他也就是因为念大悲咒而成的正法明如来，所以观世音菩萨因为大悲咒啊而成佛。那么他不愿意自己独有啊这种的独享这种好处，所以他把他在叫我们大家都一起念，希望我们大家都和观世音菩萨一样，都得到啊大慈大悲这个力量和这个千手千眼这种的功能。我们学佛的人呢，应该天天呢最少最少念大悲咒啊念一百零八遍，我们能念一百零八遍，那么专心致志，一定啊我们也得到大的感应。这是大悲咒啊这个力量啊是赞不能穷的，说也说不完的。我们每一个学佛的人呢，切记不要忽略这个大悲咒。你一念大悲咒啊，那个鬼神呢，他都恭敬你啊。那个阎罗王啊，他也不敢把你怎么样。所以说，念会大悲咒，敢把阎王斗啊，敢和阎王斗。我们各位学佛的人呢，切记要诵持大悲咒。